安，大家好。这一集呢，想跟大家聊一聊，在整个一种大环境的一种演变下，有没有？就是说，哪一种人是相对是比较获利的？那我们这个事情有提过。那事实上，一般来讲，目前普遍大家认为就是越有钱的人嘛，越有钱，因为在资本的一种累积的一种。大者很大，或者说资本原始累积的一个积累情况，或在整个一种我们整个一种社会的一种金钱权力的一种架构之下，没有，都本来就是越原始积累越高的，它越有债，越是资本这种体系，你越前面越大，你前面的资本越大，你后面你人的杠杆就本来就越大，这是一个点。那第二个来讲，就是说在整个一种混乱的情况，很多人说，那也现在很多的一种。例如说大陆内地很多的富豪也已经纷纷落马，而那落马的部分它还有包含很多的一种就是政治层面，很多大陆的经商来讲它是包含了一种政治的一种层面部分，还有政治的一个风向的一个属性，对，所以但是说包含了它的一种国进民退啊，或种种的一些很多的一些现象的部分，对，那再来就是说在整个的一种整个大环境然后累积的一种的情况，对。那如果有的人说，那这个太遥远了。那如果是属于比较小的，有可能是中产哦，我们的中产的一个人员，中产的一个职那个员工的一个部分，好吧，那是要跟公司人都息息相关。那有时候觉得说，例如说企业家、富豪跟中产跟一般的平民的，就讲这好像是两个世界的事情啊，对不对？怎么会把它凑在一起讲？应该说在整个大环境来讲，对不对？富豪也会有富豪的落马。中产也是有中产的得利，这都有什么都有，没有错。可是问题就是说，在整个的一种大环境下，目前看到的这种所谓的，就有的人如果说啊，不要看那么清楚，反而淡淡的，那相对的就是说，它有酱油比较好吗？有时候也未必哦。有时候淡淡的也没有说比较好一点，淡淡的有时候没有说比较好一点这样子。对，那这也是说，在整个的一种，你是说在整个的一种。氛围那个情况下，有的人就是太清澈呢，好像也没有说非常的好啊，太混沌也不好。那就是说，当然就是有的人说啊，穿着明白装糊涂，这也是可以。对，事实上没有，就是说，往往反而是这样的人可能比较清淡一点，就是说穿着明白装糊涂。但当然就是说，目前整个这种社会啊，很多的家庭啊，很多的一种三代啊、四代啊、同堂啊或小家庭也都是有，但很多的区域来讲，虽然是说。繁荣归繁荣，但是还是很多原始很多那个淳朴，那个很多家族也是比较传统的都有。对，那所以事实上，在整个一种社会的迭代啊，或整个那个部分来讲，有人说，传统的家庭反而能抵抗所谓的外面的浪潮是没有错。可是我们也要讲，很多传统的家庭有没有？当它的核心支柱，一般来讲就是什么？主要的那个大家长有没有？如果说所谓的一个离开人世，就物理登出的时候，有时候他的大家族的崩溃啊，那有时候是更快的。因为它会更快的呢，有集就是中央的统一，我们不要说集权啊，中央的统一有没有？就会掉到了什么迅速的一个邦联的一个的情况，政邦联部分。对，那事实上呢是至于政策面的部分或所谓的企业面的都有。对，那今天来讲的话呢，应该是属于就是说再聊一聊一个心境的一个部分，就是常常很多人就说啊，一个人努力的一生哦，奋斗了很多，就很多大家听都是感慨有没有？说啊，你如果跨过内心，有的人说啊，是我用的毅力；有人说，我是怎样，那个什么释怀啊，都是断舍离；有人说，我是跟了什么老师，这都有，这是心灵上的一个寄托，然后是一个属性。有人说没有，是有物质上的满足。事实上，物质的满足也是可以满足到很多人的一种，这是没有错。或者说靠一些运动啊、休闲啊，对不对？很多的一个点让自己去更升华，这也是。所以等于是说，那包含就是说，那人的一种比较年长之后呢，也需要养老，也需要金钱，也需要心理。只有钱没有家人也不行，只有家人没有钱也更不行。所以等于是说，在整个一个反复的过程中呢，就觉得很烦，对不对哈？烦死了，然后就噔，对不对？就跳下去了，也是有。但是我们要表达就是说，任何这种困难，那就是说，从心理的物理啦，身体啦，或所谓的神学啦，或哲学啦，我的宗教的信仰啊，对不对？可以给我一个那个心理安慰啊，信仰或者哲学有没有？我们从一种比较宏观的有没有？所以你说用更大的人哲原理的部分，
来去做判断的一个点，那事实上也都有。可是问题就是说，在还是会有一种反诈人说啊，那是因为道行不够，没有心不够静下来，要静坐，要明心见性，这样也是可以。就是说，在整个一个部分来讲，就是说什么样的情境啊，什么样的范围都有，什么样的部分都有。对，那如果是说，就是说，应该来讲，就是说，在这个世，这个应该说世界越来越繁荣啊，越繁华，我的心怎么越来越怎样？哎，我的心怎么越来越浮躁？有人会这样讲，哎，世界越来越繁华，那我的心越来越浮躁。哦，这种的一种那种落差感，对不对？然后比如说，好像 AI 来讲，像 GPT 来讲，就是说它像 Chat GPT 来讲，它是个帮忙没有错。可是目前我觉得散发了一种什么隐忧，对？你会觉得就是说，它明明就是一种就帮助，就一事实上 Chat GPT 来讲，事实上如果以这样讲，短时间来讲的话，它事实上是帮助的成分，但事实上也看到隐忧。那当然，如果你说那事实上如果说，哎，我是一个勤勤恳恳的人来讲，事实上 Chat GPT 来讲，它是一个帮助。为什么？因为如果说你本来就是你是设计的原理，你Chat GPT 来讲，它事实上是可以给你很多的文案，然后你就文案中去选，你反正跟人精进跟节省时间，怎么看都是帮忙啊。但是如果说，哎，有人讲，哎，没有啊，很多人如果有点摸罗混水摸鱼，有没有？他只是想教他老师的。那时候 ChatGPT 来讲，最爱就是毁灭。就像以前那个报，就是报社有没有？有人报社就是很勤恳，可能这样去编辑文章，或者辛苦，然后哎，干嘛那么精进？哪里改一改就好？对，没有错，因为每天报纸的更新的频率实在太快了，所以观众看不出细节。你就算把一年前跟两年前的拿来改一改，事实上看不出来，那文案都差不多。但有的文章就是想去编写，去提升自己的内涵，对不对？那时候就是说啊，后面当整个那种报社的一个没落的时候，有没有？有的人如果说有内涵的，有坚强自己，他很快就可以转到什么那个媒体时代，对不对？所谓的那种所谓网络，因为网络讯息更快嘛，对啊。对传统来讲，就是说比较慢一点，对。那你说传统是错吗？没有啊，反正是我稳定的整个社会的一个结构。你不觉得以前的报章媒体虽然慢，可是出来的讯息都是有理有据的？你看到的一个讯息理论上不太，连错一个字事实上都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可是现在没有，整个文章说实在话都假的都有可能，对不对？对啊。哦，所以等于说，大家会觉得说啊，整个那种，对啊。但是你说啊，不会啊。可是我说，在这个所谓的快节奏来讲，这 ChatGPT 来讲，它反而是帮忙。为什么反而是有一种好像是妖魔鬼怪的妖魔？事实上都对，两个都那个。只是说，如果说你今天是站在一种比较帮助你付出来讲，这对你来讲是有帮助。那你说，可是5年、10年后会变成怎样？这就很难讲了。哦，因为老实说实在话的，就有点类似说，这个有点类似我们常常讲的，因为应该来讲，其实主题应该是说，在繁华高歌猛进的一种时代啊，为什么我的心呢，啊，会越来越烦躁？这个来讲就是说，第一个是心的烦躁，不安全感。那所以我们今天来讲，不安全感的因素实在是太多了，家庭的因素、养老的因素，对不对？很多因素实在是太过于繁杂。那如果说用 ChatGPT 来讲，就是说，照理说你应该是属于比较，为什么？那为什么这样会烦躁？为什么？因为第一个可能没有技术含量没那么多，是很有可能被它取代了，对。或者你单纯靠这个部分来讲，但是如果平心而论啊，如果说这个部分来讲的话，是说短时间来讲，应该说两三年内它事实上是一个辅助。可是有人说啊，两三年，那下一代呢？对，现在看到那种哎，现在上国小、上国中的下一代呢？国中，接下来5、6年应该就有的如果快的话，可能高中、大学可能已经开始有点，就算没有投入职场，可能也已经开始有点接触社会化。但国小这一代在10年之后，事实上投入职场，他们未来目前所变化的，对现在国小的小学生，就我们讲幼苗，幼苗学龄前就是学龄了嘛，好，学龄这边这些国小的这些小朋友来讲，对他们来讲，绝对是一个，也不能说毁天灭地，就是说他绝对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变化，他绝对是一个不一样。我们说 ChatGPT 以后的一个变化的一个好或坏，在这一代的小朋友来讲，在国小生来讲，他一定会承受完全的，这不用讲。对，那你说现在如果是大学的，那他有可能出去有没有？哎 ，ChatGPT 来讲，他有可能是帮他，也有可能是抢他的工作，不一定，这就真的很难讲了。对，但是以后如果国小这边他去，一定是全方面的，方方面面的，那好跟坏一定都会有，这个一定就是。那目前就是扩散，对，那所以等于是说，在这种所谓的一种混沌的情况来讲，就是每个人的心就会觉得，我就有点这个情况来讲，就有点你心中没有一个底呀，啊，对，没有个保底的东西，所以你心会惶惶，就是那个手里有粮啊，心里不慌，就是说白了手里没有粮。对，那你说那
这是有的很有钱，有钱有钱富豪，那不是心理很空虚？对，事实上我们今天来讲，不单只是讲说需要钱多钱少多，而在整体的，就是说在这个所谓的快节奏的部分，有没有？对不对？在一个这个高峰猛进的一个社会来，不是心越枯竭，就你看很多人都坐拥豪宅，心这样去，为什么？为什么？就是那就随便找个人来聊吧，对吧？为什么一定就是，有人会说啊，认识一两个好闺蜜，然后后来就被闺蜜骗了没了？那你说为什么不认识一千个闺蜜就好？就不会这种事情？对，可是事实上在这个社会来讲，就是说人跟人的心呢是无关的，这个我觉得是一个点，就是说你很难找到一个就是说跟你愿意共情你的人，愿意了解你，愿意打从心里去了解你的人，真的目前真的是很少，大家都是用评判啊、对比啊、对不对、攀比啊，对，让你就是觉得就是说。进入了一种所谓的军备竞赛那种，那这种情况来讲，你根本不会花心思有没有去为对方着想，为自己着，对，就是有点，事实上是为了攀比而攀比，所以有时候家长就说啊，算了，我不比了，算了，我看开了这样的，对，反而不见得是对自己或对小孩不好，有时候真的是很难讲，所以有时候在这个社会来讲，实在是心要乱的成分实在是太多了，例如家长啊，例如举例，你今天很开心的带一个小朋友上才艺，你很开心啊，上来，遇到认识的人，对，认识人说，哦，你也来了，对对，啊，你学多久啊？天哪，哦，而且才啊，他什么什么都会，他已经是八级鉴定了，你现在才一级鉴定，就是瞬间你就会发现，你的小孩就矮了一截了。然后这时候呢，就是、那个客人说，哎，没关系，我们有快速进阶班，让你从一级可以慢慢到八级，但是费用可能要大过两倍。这时候的你。所以等于是说，在整个的一种，你是说整个一种人性要乱的成分呢、啊，实在是太多了。啊，所以变成说，在这个人性的一个浮动的一个社会哦，说实在话，不要说是小朋友的教材，例如说你说同事跟同事，我举例来讲哦，小朋友哎今天啊很开心啊，进办公室对啊，啊同事去在办公室氛围中。事实上说实在话的，每个人的心里的那种较劲，每个心里那种隐藏的部分，最想看到就是说，例如早上啊，办公室早上，然后早上是最有趣的，例如说像是礼拜一早上，为什么？因为刚休假完回来那个早上，大家去的每个人都昏昏沌沌的，都还在存留在那个休假，所以你很少看到说进去有一块就马上说，哎呀，我跟你讲哦，公司慢，哎呀，这样接电话，哎呀，慢，弄得很忙这样子。太会哦，比较少，大家都这样，办公室大家先沉淀一段时间，然后反正就是礼拜一进去之后，反正大概9点10点之后，没有开始有聊天，开始有人讲的，就开始慢慢有人，你就会听到有关工作内容的部分，大部分都是这样子。那这种东西它的心情，就是说它属于大家一开始讲去啊，我想要进一进那种感觉，想要进一进，就刚开始进去的那前一年，有人可能在心情的调整。还有还在吃早餐，吃早餐的人他更不希望没有去打扰，有没有？哎，那些人全部人在，哎，那吃什么早餐？哎呀，你怎么昨天吃的，今天又吃这个？哎呀，怎么又吃这个？哎呀，打包的，哎呀，这个吃这是昨天过剩的，哎呀，怎样？哎呀，这个饮料怎么？哎，早上怎么7、8点怎么会有饮料啊？昨天的啦，这样子，对，没有人会希望就是被这样子被赤裸裸的在那边好像被供神一样这样的一个部分，所以事实上人有时候都会想躲避一下心灵。对，那有时候人又必须要跟人家那种交集，然后例如说，来，我们例如说今天晚上啊，那个聚餐，来啊，要不要去？对啊，对的，你有没有说，哎，我不去的原因是，你有想理由啊，我今天可能不适合啊，接小孩啊，哦，今天有事啊，或怎样，我看牙齿啊，你很少会讲说，不要，好无聊哦，浪费时间。对啊，可能这些人又没有厉害的关系，又不能帮助我升官加薪，你不会，应该很少人会这么赤裸裸去讲啊，哦，哪怕是私底下来讲，但是也是。那时候私底下的朋友都会说，哎呀，你这怎样哦，然后开始又会去把话给稍微去那个圆一下，就是说在整个一种人跟人啊，就是你如果说太过于重视那种人际关系的部分，你很容易陷入那种人际关系的一个纷争里面。可是你又说那不能说都没有人际关系，所以有的人就说，不适合的圈子硬闯进去，的确是不适合。以前觉得说这个好像是怎么个话，好像就是举例来讲，反正你出差哈，假设你去参加一个会议，有没有会议？然后每个人就交名片，你各位事实上会发现，名片有没有用？老实讲。
片，如果你跟他后续有整个对价关系连起，那就有。可是如果说没有的话，意义没有用。说实在话，没有用。当体量太大也没有用，真的没有用。对，那所以事实上有的人就会说啊、哦，我没有带名片，但事实上他只是在于就是说他觉得说不需要。对，那你说名片来讲，事实上意义没有很大。对，说实在话的，说实在话，那个名片每个人都哇，都一堆啊，真的是一大叠，有用吗？真的有联络的也不用名片啊。对，带着就加进去啊。所以事实上，名片这个东西有点类似，就是它事实上就是不合时宜的团体，你硬要加没有意义。但你可以加，可是说人家一段时间就哎，哎、欸、呀，我是那个一个月前哦、啊，跟你什么啊，那个认识你的什么，跟你聊什么，然后对方就想不起来，对，一定就是想不起来。我想起来就哦，然后或者是就人家会觉得说嗯，没有那种不太对等的关系啊，就是是一个蛮大的一个点。对，那有人说。哎呀，可是又不能，总是还是需要一种资源的一种开拓嘛，总不能说啊都没有资源，也是这样，也是一个点哦。所以等于是说，在这整个的一种我们讲的一种混沌啊的一个，就是这个社会的高歌猛进啊，哈、哦、啊，我的心却那个烦躁不堪哦，这是一个，我觉得这是一个蛮大的一种，你可以说是一个，有人说是文明病，或者说社会的通病，那或者是说这是一个社会的一种遗毒也可以，对。但是这个点事实上有的就是说会在工作啦，或者在家庭啊，或者亲子矛盾啊，教育问题，或者说所谓的跟长辈的互动啊，或者说跟所谓的邻里啦，我这个都会有关系。就反而反倒你会说啊，做人好难。对，有时候就是说常常举一个平衡，做人很难。可是有的人会说，哎，我做人不难啊，为什么？因为事实上你会发现，有的人做得很好，有一个很大的点。就是我们刚刚讲，就是说他可能把自己的维度拉得很高，就等于他把他的成绩拉得比别人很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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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呢进行一个向下兼容。就是说举例，就是说你今天如果说啊，我的比赛跟每个人都打得啊，但是如果今天是一个棋圣，有没有？是一个世界上已经没有人跟他对弈的人，但他不会说我是世界上最强的人，那将会有一堆人每天来跟他挑战，没有他敲完，他忙都忙死了。他就把他伪装成是一个普通的人，哎，平常也是稍微玩一下。对，你的对手只有两分，他就用两分；对手只有三分，他就三分；对手有四分，哎，有时候想秀一下变六分，啊，运气好。对，你的对手如果说哎只有八分，啊，你想要让他变五分，啊，对，好厉害，这样子。对，就等于是说可以向下兼容这样的。我觉得反而这样的人会过得比较好，他的心态上调整比较。但是这种来讲，就是也是相当于帮我们讲藏得很深。因为如果说你让人家知道说啊你这么优秀，那很多东西来讲就会。干扰的因素就会，哎，来，你有什么歌什么歌来帮忙一下，怎么帮忙一下啊？你有钱帮忙一下，哦，反而是这样，很难去做自己想做的事情。对，很多人事实上在这个社会来讲就是很烦躁，有没有？啊，很无力，有没有？对不对？然后就是，哎，例如说，举例来讲，就是有的人烦躁，就是说，哎，他出门的时候家人还在休息，然后回来之后家人都出门了，这种感觉就对啊，哦，所以有的人。嗯啊，就是今朝有酒今朝醉，这个也是个方式。但是说实在话的，有时候跟在我们讲的，这是一个这身体上的一种释放。但是如果说你在心灵上的解脱来讲，有时候是未必。对，所以等于是说，这个来讲，今天这个题目来讲，算是一个讨论型的，然后是一个聊天型的这样子。它真的就像是一个聊天型的一种节目，一种性质这样。对啊，那事实上每个人事实上都很辛苦。有时候看就像例如说，哎，小朋友像很多那种上班族，哦，来讲，就是有工薪的啊，小朋友可能早上发烧，那量一量啊，有温度很高，又没有高到说一定就要请假，只是还伯仲之间，他就会给小朋友备一个退烧药，然后就跟他说啊，你出门要小心哦，如果真的有不舒服，哦，然后你打给我，我不见得能接到，因为有的人工作属性不见得马上接到电话，或接到可能不见得马上回来，他说那我。但至少跟老师讲，对不对？然后打给我，那如果我有看到的话，我回我就要回应。你就会看到中间有一种过程，一种无奈。那你觉得这个家长今天去，我想要去上班，他的心情就会在什么愉悦？多少这个讲到这件事情，他一定会有点惆怅。哦，多少这人的一个部分啊。所以等于是说，在这个复杂的社会来讲，你是说有哪件事是真的是很惆怅？哎，
右，但很多次加起来的时候，那就是一种惆怅感，那就不是一个点线，那是一或者是一个或者是一个面，它是一个方方，就是很完整的包覆的那种情况，就人好像被那种氛围包覆的那种情况，我觉得那个是有一种就像一个泡泡，有没有？你就在一个立体的泡泡里面，就是你怎么走啊，泡泡就围着你，对，你怎么快它就比你快一点，你就是有点挣脱不了吧，泡泡。对，那你能做的时候怎么做？就是静下来，好好的静下来，跟这个泡泡和谐共处，或许也是一个方式。好，今天就分享到这边，拜。